那么时隔多年，我们一直期盼的 AJ11酷灰终于回来了。那么而且是以低帮版本的回归，热度更是进一步的提升。那么可以看到，这双鞋的鞋款采用了经典的酷灰配色，那么浅灰色的牛巴皮革搭配了灰色的漆皮，那么辅以白色的底跟白色的鞋帮，那么加上底部的蓝色水晶大底收尾，那么整双鞋呈现出了高级、时尚又复古的气质。那么相信这双低帮的酷灰 AJ11 人气相比高帮版本丝毫不减。那么这款低帮的配色的酷灰与高帮一致的经典配色，同样采用了那么浅灰色的鞋领以及深灰色的漆皮设计，那么既熟悉又陌生，那么经典又百搭。